今天我准备给大家传授一道末日废土食谱烤鱼，但是昨天下了一天的雨，昨天天气挺冷的，今天温度又上来了，感觉今天这个鱼不会很好搞，一会儿咱们看看。今天咱们接着用这个玉米风暴来钓鱼啊，好不好用咱别用嘴说，一会儿拿鱼说话，我教教大家怎么开这个玉米风暴。用法呢，实际上来说非常简单，就是饵水比1:1左右，然后给它快速打揉，拢成团就可以用了。我这个量杯就不用了，大家自己开的时候用量杯啊。够了，少点，差不多。这状态刚刚好，给它拢成团咱们。大家看看这个质感怎么样？给大家掰一下啊。就得这个钓鱼，钓了3个小时左右，看看咱钓多少，给大伙展示一下子。12、13斤鱼，高高的。现在这个季节呀，这鱼基本上都揣子，尤其是鲫鱼啥的，这点玩意儿咱就都给它放了。不要了啊，都走你。鱼咱们已经收拾完了，我就留了2条。然后有人可能说了，哎呀，你每天钓这么多鱼放它干嘛呀？各位，鱼这玩意儿想钓不有的是吗？再说那个鱼现在肚子里都有鱼籽啥的，咱能放尽量就给放一放。鲫鱼这玩意儿本身就是母的多公的少。首先咱们准备一些木材，你像一些枯树枝的一些枯树干都可以。咱们为啥要木材呢？把这个木材点燃以后让它自然碳化，咱们用那个炭烤。就这种木材正常来说它碳化以后跟大家在烧烤店吃的那种烧烤用的炭理论上来说是差不多的，用起来也很好用。然后这个鱼大家注意一点啊，就是开膛破肚收拾的时候肚子不要开得太大，你如果说开得太大烤的时候很容易散架。另外大家穿的时候找个木棍给它穿一下，给这个鱼尽量从尾巴这个位置给它穿出去，不要从肚子里穿出去，因为你从肚子里穿，如果说这个鱼的肉质不是很紧实的那种，一烤很容易散架。咱们现在等待这个木头碳化就可以开烤了。不知道大家以前看不看电视剧啊？经常有个什么情况呢？男女主角被什么坏人追杀了，再不俩人下雨天衣服浇湿了躲进山洞里，再不就是说掉深山老林里了钻山洞里去，然后没事拿个小木棍架在火堆上这么烤鱼。以前的电视里呢经常有这种剧情，就用这种明火烤鱼实际上也能烤熟，但是我还是推荐大家用炭火烤，因为你用这个明火烤很多人掌握不好。咱们现在等这个木头碳化。大家如果经常上这个烧烤店吃烧烤，你们仔细观察，就是很多烧烤店的烤鱼实际上它都是先把那个鱼炸了一遍定型之后再上炉烤的。为啥呢？因为烤生鱼吧很容易烤塌了，烤散架了。但如果说就是有那种烧烤炉子，实际上傻子都会烤，就是咱们这种野烤是特别有难度的，尤其是插个木棍搁上面烤，这个难度比较高。另外大家还得注意一点，你烤各种不同品种的鱼它用的火候是不一样的。你比方说烤一些这个肉质比较松散的鱼，这种鱼尽量用这个中大的炭火给它快速定型。如果说烤一些肉质比较紧实的鱼，火是可以稍微小那么一丢丢。但是烤鱼不要说那种跟烤肠似的咔咔一烤好几个点啊，尽量不要那样，尤其是咱们这种野烤。这个火量现在就可以烤了，大家注意啊，看我这个放鱼的高度，你们自己就能理解了啊。不要让火尖直接燎到鱼，还要给它保持一定距离，先这么找一会儿状态咱们。大家还得注意一点是啥呢？就是烤鱼吧，千万别勤翻面，你夸夸左右翻。为啥呢？因为鱼肉吧，它不像什么牛肉了、猪肉那么紧实，你这么来回一翻，很容易给这个鱼翻散架了。所以说，咱们可以多烤一会儿，只要说一面不糊，咱们多来一会儿，没问题。我再教大家最蠢的一个办法，啥办法呢？大家在野外烤鱼，你不要看等那个木头变成红炭了之后，你再上去烤，你就手放在上面。如果说感觉这个温度烫手就可以了。虽然这个木材现在没有完全碳化，但是它上面其实已经这个很烫了，已经在碳化的过程中了。这个时候咱们就可以开烤。大伙如果怕掌握不好这个火候，整个小狗尾巴草蘸点水，没事烤烤，给鱼上面刷点，防止它糊嘛。如果说大家没有洁癖的话呢，我建议怎么烤呢？就是说在荒野情况下，咱们物资严重不足的情况下，咱们咋烤？就是鱼鳞不用刮。为啥？大家吃过叫花鸡吧？其实就是鱼的鳞跟叫花鸡外面那层泥是一个道理，就是鱼带着鳞烤，它反而没那么容易烤糊。内脏为啥说不去呢？内脏不去吧，内脏里本身有水分，就是鱼的肚子里有内脏嘛，有一些水分。那么烤的话，就是说鱼肉烤出来会更嫩一些，但是可能会有一些异味啊。当然了，在这个紧急情况下，这些咱们都得克服一下。然后也不要老看电视剧，夸夸拿手把鱼举老高，举那长时间不累呀，找俩小木棍给它放上面架着，然后木棍记得要有一定水分的，要不然容易
着火。大伙看没看过那个《天下第一楼》？当时罗大头不是烤鸭吗？就是说烤鸭凑不上数了，然后学了一招是啥呢？外烤内煮，就是把烤鸭外面用这个火去烤它，然后肚子里面呢放上水，外烤内煮嘛。鱼不去内脏，直接上火烤，跟那个外烤内煮的原理基本上是差不多的。大家还注意一点啥呢？就咱们在野外用木棍烤鱼的时候，如果说这个鱼的肉质不是特别紧实那种，你把一面烤好了之后，翻过去之后，把那个木棍给抽出来，要不然鱼很容易散架啊。你看现在这个鱼其实就是稍微有点烤的给它拱起来了。咱们的烤鱼已经烤好了，现在往上面撒一些盐，不用太多啊，够了。就这烤鱼，各位说它难吃谁信呢？看看表面这烤的，鱼皮都烤焦了，看金黄色的，而且一摸一听着声，听，就这种跟炸鱼条差不多的，吃起来非常美味。咱们尝一口，看看这鱼肉外酥里嫩的，吃起来怎么说呢？有一种淡淡的果香，不知道为啥。然后鱼外皮烤得非常焦，里面的肉还是嫩嫩的，很好吃。就鱼皮能烤成这样，说它难吃谁信呢？这烤脆了，怎么说呢？吃起来总是有一股淡淡的果香，可能跟咱们那个鱼饵用的有关系。这鱼吃肚去了吗？味道不错。要再烤一会儿，这个刺都能吃。大家可能好奇说，这么烤鱼吃腥不腥？其实腥不腥跟你烤的鱼有关系。其次是啥呢？大家注没注意，咱们烤前这个炭火夸夸夸一直冒烟，连烤带熏，这鱼一点腥味都没有，特别好吃啊。介绍一下食物属性，末日烤鱼在末日时期，这一条烤鱼可以为咱们恢复15点保湿度，使用以后散值恢复20点，开心值恢复15点。就大家看这小鱼尾巴整的跟那种炸带鱼似的，这种用炭火生烤的鱼呢，我个人感觉比烧烤店那种熟烤的好吃。为啥？熟烤的鱼吧，炸了之后，烧烤店一般不得提前备货吗？它都是提前把鱼炸好，然后再往那个冷柜里一放，那个鱼的水分慢慢就丧失了，吃起来不是很嫩。你像咱们这个外面吃着焦焦的，里面还很嫩，很好吃。我个人感觉比烧烤店的那种炸鱼然后再烤要好吃得多。今天做的烤鱼非常成功，唯一的缺点是啥呢？就是配料少了一点，如果往上撒点孜然，撒点烧烤料，味道会更好。但是做成这样也不错了。好了，各位，今天这期视频就拍到这儿了，咱们下期视频见。